独居长者是目前高龄化社会最需要被照顾的一群，而寿丰乡的李想路就有一位高龄81岁的独居长者，最近是患了失智症，前不久自行开车在市区行驶，还逆向造成了车祸事件。县议员张怀文寻求县府社会处给予协助安置，而他也呼吁相关的单位应该要更加的重视失智症长者是否适合独居，应该给予高度的重视和安置。寿丰乡之前就有一位独居长者罹患了失智症，不只是社福团体高度关切，家属也希望能够就近来照顾，但是独居长者相当坚持自己住，在之前还自己开车到市区造成逆向行驶发生车祸，对当地派出所管区是个头痛人物。对，我现在想把他车钥匙先拿起来，我就不想让他开车。钥匙不是从我们寿丰路有没有寿山路左转就逆向一直开到加油站那边，啊，造成人家对面两部车闪，前面第一部挡下来，后面那部刹车不就撞上去啊？我想这王先生然后，他自身居住在共和村哦，有好一段时间，那因为没有人照顾，那再加上他最近哦，因为年龄的关系可能失智的哦，常常逆向开车啊，很危险，一些交通的问题，还有他丧失的智能哦，担心说怕车祸，或者说不知道已经到哪一个地方哦，所以我们就请社会处啊，来特别来有社工哦。来关怀，那我们也希望能够把他安置就好。真的谢谢我们寿丰分驻所哈所长，还有管区警员，他们发觉这个问题以后哈，那我们就请社会处来赶快来把他安置好。不管是村长或者是当地的居民，都苦劝独长者能够在社福团体的照顾之下来安置。张怀文也请社会处能够安置独居老人，不能忽视独居长者的特殊需求。倘若中央以及地方都持续漠视，那之后所造成的社会问题将会层出不穷。记者林杰，寿丰乡采访报道。